才智未来星。嘿，哇哦！哈利学前班，嘿，唐诗精读。独坐敬亭山，作者李白。众鸟高飞尽，孤云独去闲。相看两不厌，只有敬亭山。诗文大意：鸟儿们飞得没有了踪迹，天上漂浮着的孤云也不愿意留下，慢慢地向远处飘去。只有我看着高高的敬亭山，敬亭山也默默无语地注视着我。我们谁也不会觉得满足，谁能理解我此时寂寞的心情？只有这高大的敬亭山了。敬亭山，只今安徽宣城市北。尽，没有了。独去，独自去。去，悠闲自在的样子。厌，满足。独坐敬亭山，作者李白。众鸟高飞尽，孤云独去闲。相看两不厌，只有敬亭山。